出去射。哎，有点呢，哦，这个战术很灵活，成功哎，对对对，哎呦，得分有推进的一个效果，真的很灵活。那这个戴培峰啊，是一个成功的短打。外角滑球打准的是回棒落空，那么遭到了三振，两出局。生涯对战呢是蔡启哲占的很大的上风啊，这个对岸打击率只有2.3。二垒方向，二垒手拦得漂亮，传往一垒。好，那留下二垒残垒，不过在这一局的富邦再添一分。记得订阅中信兄弟官方 Twitch 频道以及 Podcast 兄弟你来说。